你该不会以为打呼是小事吧？我们是身体在求救哦，资讯很多，建议先收藏起来，一定要听到最后哦。我老公打呼打到我的听力都有点问题，其实这超影响枕边人的睡眠。他以为他是鼻子息肉问题，把息肉挖掉之后，他还是这样打呼，买超多打呼神器都没有用。后来去医院检查，他确诊了呼吸中止症。一般严重的话，1小时会停止呼吸30次，他是高达60次哦。如果忽视打呼和睡不好的问题，长期可能会有高血压、心血管问题、中风和失智风险，身体状况不佳，记忆力受影响。睡不好是缺氧的表现，就会像温水煮青蛙。短期间你不会觉得有任何问题，但长期可能会引起全身性的慢性发炎反应，而引起身体的各种疾病。因为睡眠不佳，老公让我的睡眠品质变得很不好，2个人早上都头昏脑胀没有精神。后来我们到科里了解更多打呼和睡眠的知识，认真了解才发现，原来打呼和睡眠不佳会有这么多的风险产生。如果打呼不可以忽视，一定要进行睡眠评估，避免像我之前花了太多的冤枉钱。到底为什么打呼？了解更多个人数，想知道更多睡眠评估的资讯吗？留言睡眠传资讯给你哦。